好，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演练八。演练八的时候啊，这个天气阿尔法跟天气贝塔是这个方程式的两个，你要求这噔噔噔啊，这三个。好，那第一个你知道它是它的两根的话，那当然是两根之和，就等于负了 a 分之 b， 负了一分之六，所以答案是负六。那两根乘积应该是 a 分之 c， 就是一分之二，所以答案是等于二。好，那有了这两个，你要求第一个天群的阿尔法加贝塔，那依照公式，天群阿尔法加贝塔等于天群阿尔法加天群贝塔，一减掉两个相乘，那上面呢相加是等于负六，相乘呢是等于二，所以你把它带进去，那这个负一分之负六，答案等于正六。好，这第一小题应该是没什么问题，不容易的。那第二小题啊，它要求的是这个分之一，好，那这个就有点奇怪了，求这个分之一，那本来刚才求的是 K 群，那现在这个分之一怎么产生天群呢？那我们知道天群是 cosine 分之 sin， 如果你这里是 cosine 平方， sin 上面有 sin 平方就不错。可是上面怎么出现 sin 平方呢？一可以写成 cosine 平方加 sin 平方嘛，那这样就有 sin 平方了。好，那这个分数就可以拆成这个跟这个，那这个又是一，那这个呢就是刚才的 cosine 分之 sin， 那它有平方就是天群平方，好，所以它就变成一加天群平方。这天群算出来已经知道是六了，所以一加六的平方带进去就是37，算出来了。好。那第三小题是 sin 平方刚刚加六倍的这个加两倍的这个，好，那这个题目其实可能第一小题第二小题都没有要问你，直接给你第题目就求第三小题，那求第三小题可能你就要先求第一小题，再求第二小题，再来求这个，好，这样才会比较顺。好，那这个呢你要变成天群的话一样，它有 sin 平方，最好一下出一个 cosine 平方。好，所以我就把 cosine 平方提出来。那提出来之后呢，它底下就通通出一个 cosine 平方。好，那这样子等于说我乘一个 cosine 平方，又出一个 cosine 平方，这个式子不会改变，没有关系。但是这样有什么好处呢？就说这个部分，这个部分就是天群的平方。那天群已经知道算出来是六，好，所以这是天群的平方，它就是六的平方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你除以 cosine 平方的话，好，这个式子除以 cosine 平方的话， cosine 跟 cosine 可以约掉一个，然后 cosine 分之 sin 又变成天群，那所以它是加六倍的天群，好，所以它是加上六倍成天群，是天群阿尔法加贝塔也是六，好，也是六。然后再来呢，最后这个 cosine 平方除以 cosine 平方，那就消掉了。所以剩下系数二，所以这个就是二，这个就是二。好，那老师，那前面这个 cosine 平方阿尔法加贝塔等于多少？因为我们第二小题已经求出来 ，cosine 平方分之一是等于这个37，所以 cosine 平方就它的导数，好，应该多少？就是37分之一，啊，这么写的，37。好，所以这个就会变成了37分之一再乘上，就是36乘以272再乘以274，还蛮不错，约掉方法很多。好，看看方法。